今天是11月8号，什么日子呢？吕子奇的生日。吕子奇，生日快乐！别觉得帅了，爱你哦，拜。吕子奇，生日快乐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亲爱的姐姐，生日快乐哦！恭喜你18岁了。锵锵锵锵，吕子奇，生日快乐哦！哇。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希望你照顾好好，不要太辛苦，然后要找到一个很帅帅帅帅男朋友，然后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绿旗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18岁了，很嚣张嘛，真的很可恶哎，居然比我早18岁。然后我们有多久没有 Skype 的自己讲？然后等学测完，我们一定要马上补回来，好吗？然后不要再花痴了，就这样，生日快乐，再见。好，欢迎。蔡子琪，恭喜你18岁生日。这一年我们一起搭捷运。千万不要再迟到了，生日快乐！小溪生日快乐！从高二以后就开始变，感情变得很好，然后觉得你人真的很……谢谢你每天都会叫我起床，然后还会等我一起上学。然后虽然我常害你们迟到，对不起的。然后希望你生日还是很开心哦。日子，今天是11月8号，不知道是哪个非常熟的人的生日。我只要勉强祝你生日快乐。还有，你不能再比我瘦了，你给我吃胖一点，听到了没有？好。亲爱的吕子奇同学，恭喜你18岁，然后祝你生日快乐。还有，如果你要骑机车，不会的话，我教你。就这样。嗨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，吕子奇。我要说什么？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。高一就是从高一就开始认识你，然后我很高兴可以认识你这样的朋友，然后我很多喜怒哀乐都跟你分享，所以希望高三毕业以后还是能继续当我们还是好朋友，谢谢，拜拜，生日快乐。
想起